这可能是动物界里面最强的母乳。小海豹只吃了4个星期，体重狂飙130公斤。这奶里面都装了什么？海豹作为哺乳类动物的一种，可以说是母爱泛滥。有多泛滥呢？看看这只海豹妈妈的肚子，你就知道海豹母爱有多泛滥了。面对如此泛滥的母爱，小海豹也是有些承受不住，一不小心就会吃撑了，把奶吐到地上。爱整薯条的海鸥就看不下去了，赶紧凑过来一起分享海豹妈妈的母爱。小海豹一边吃一边吐，海鸥就在旁边捡漏，就是不知道这只鸥兄分了这几口母爱下去，会不会长成圆润的马鸥主任。好日子总是短暂的，海豹的哺乳期只有4周，4周之后泛滥的母爱就转变成其他形式，继续伴随小海豹，比如亲妈一去不复返的孤单。只要4个星期一到，海豹妈妈就会头也不回的下海觅食，绝不会管小海豹是不是还饿着肚子。